搿段辰光侬想过勿啦？天天想，日日想。我几趟你不想的，除脱孙子谁想来？真个假的？真的。没瞎讲。从来不瞎讲。现在你去吃好灯啊。哦。用不着来他们去。哎呦，哎，侬大概是现在有一个香港粉丝也请来吃，老是这样子那个光，你欢喜得来发得来。我有家嘴巴。你讲看，你岁数有3公6元，还不大讲。你自家讲一袋松子来吃好灯啊，你自家讲一来的啊，你在哪挨来着呢？啊，少个意思。搿么少他几两？刚1000多个事体嘞。搿么一个光上人呢，再光呢？光我光呢，上几袋松子来。那光头青啊，搿么一只面孔也要好看咯，面孔像乌灯台一样，是也对不起哦。你得送来的灯啊，灯请客个人，来的松子上么最多。小桥流水最多，不对。美女最多，也不对。翰林最多，也不对。搿是我猜不着个。来阿姨最多，等得来个谁是来阿姨？香港来阿姨，其他人都加不下去，谁欢喜呢？哎呦，零是零得不得了，空位是空位得了不得了。你看搿种好菜的，真家好啊！生意好了，也有人啊！你看呢，阿有啥人讲啥茶，一只茶包了搿能介，但是俺们出得了1四，搿张面孔3公10得里多，会得里3呢，3公交关人家分领导工资140块钱，从来不买得到这种面孔。一种地方下趟不来着，我觉得你们要海给了，真家好。这个边上再给我们擦擦干净呢，你看这个边上都是灰哎，一点就凡是对谁等毛单个人来。苏州呢，多的就是阿姨。再多个才是欢喜男个阿姨，哦，来只毛单个人来了，来，哦，好了，没有，阿都比侬好。放屁！侬好，侬好。东乡，哎，东乡。看着老师。你86啊，我看上去像56。